欽點時內裏的百般喜悅，為日後不想自立特區廢柴。當我工作睡覺禱告娛樂，那麼刻意做好呢份工，無奈我的施政已被步步指點。誰當初想擺脫被圍繞左右，過後誰人被遙控於世界盡頭，勒到呼吸困難才知變扯線木偶，這根線其實說到底誰拿捏在手，不做不錯，不想在你當初競選承諾，那是功過，不要用我餘生來量度，但我拖着軀殼，為着前途尋找的快樂，仍繫於我肩膊，著是銜頭在等我寫過，然後我步太真，怎可直飛英國？這些年又見到你剛出現，還常常解說一國大於一切，給我工作定了路線規矩，審批過才可發表，全是你背影逼我步步退讓，如一根絲牽引着政改之路，結在喉嚨內痕癢得似有還無，為怕阻止我在強笑中想吐眉頭，不想再被人罵到懵，才頑強地大喊你鬧變超錯，真想佢被公安國安擒獲，以為清史可以令我光宗和耀祖，但我拖着軀殼，發現途人大罵我超錯，仍繫於我肩膊，若是銜頭在等我寫過，難道我步太真，真要直飛英國？直一直不覺捆綁令我未可實踐承諾，到如今天玩鋪竟然仍難得去實踐，繼去天動思覺，最後誰能抬人繞到天國，然後撕裂軀殼，欲斷難斷，再不甘心去寫個人大政協身份，可貴在於中國，無奈我當初最好沒承諾。